在城市的脉动中，关于生活不应该被繁杂的线条定义，关于精彩不应止步于电量的终点。iWalk Switch 让充电在指尖中旋转自如，20瓦快充搭配5500毫安培大容量，轻轻一转，转出你的精彩生活，随手插着就能走，使科技消失于无形。移动本该就如此轻盈。当你在探索城市的美丽中，总会希望有音乐当作生活里的伴奏。双头设计跨越装置的边界，重新定义繁杂线条的新秩序。隐于口袋的艺术是空间哲学，更是生活美学。追逐理想，同时也要稳住你的风度。回到家后，只需要轻轻一插 iWalk Switch，充电就是这么简单。Good shot, good life。